热，当然我们要来吃冰哦。我们现在在这一家叫做冰箱冰铺，而且它是什么？宠物友善冰店哦，宠物友善冰店。然后有一只很可爱的小人，我们家有一只猫猫 ，Hello 猫猫。刚才一只腊肠，腊肠跑到哪去了？在这里腊肠 ，Hello。还有一只刚回来的猫咪，点了2种，这个叫芒果牛奶的，然后这个是芒果汁做的雪花的，2种，一个是160，一个是180，我们来吃看看吧，好吃的哦。好，老板是我们的粉丝哦，他又送了给我们一个这个东西，看起来就好好吃哦，好赞哦，很好，卖相吃，都很好吃。